王雪红现身在 HTC 这场伦敦的发表会会场，她也是全场上的一个焦点。她不但是在台下亲自示范新机的功能，甚至亲自回答记者四面八方的提问，她完全的投入，完全参与。要有那个，这个不是我的，要讲实话。OK， 来。记者会后，王雪红向超级 Sales 说着说着，展示起新 HTC One 的前置双喇叭音效。我旅行很多嘛，我常常到 hotel 去。那我想要听一个 lecture 啦，或者是音乐的时候，那我不需要 speaker，因为这个是两个是一个 speaker， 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非常非常 convenient， 而且声音非常好。轻松兴奋不代表他对敏感问题放松神经，该一句话带过的就绝不多说。今天一直强调那个 innovation 的核心价值，然后又取名的 New One， 所以大家会很好奇说，这是不是意味着 HTC 整个品牌价值它会有一个比较大的转变，就是从原来大家所俗称的机海战术，会有一些调整。我相信呢，这个每个 market 有每个 market 需要，但是 HTC One 呢是我们的 premium product， 是一个让要王雪红描述自己在 HTC 研发投入更多的角色，他记得要表达的更委婉。我想我一向都扮演积极的角色啦，而且我觉得这个我们的 team 我也很幸运我们 team 是一个懂得反省、懂得谦卑的一个 team 然后一直在改变。那我觉得是，尤其是刚刚有一个人在问我说，你这3个产品哪一个是你的想法？我说都不是。都是 Peter 跟这个 team 的想法。对，好不好？谢谢。虽然现场雇请的英国保安试图要台湾媒体问完快闪，这位老外保全似乎没看出王雪红谈起心机，弹性非常浓，没打算结束。比记者群早来，比媒体晚走。伦敦 HTC 发表会里的王雪红在记者前面没有展现强势，但是有问必答后面的企图心，却反映出对于新机占领市场这一次绝对不输的志气。TVBS 新闻张志明、方念华、张佳琪伦敦采访报道。